稍微已经睡着了，刚刚可能太累了，他现在听着就没有那么响了。刚医生是用这个细细的管子插进去吸的，就可能插进去都有这么多吧。大家想做核酸，你插进去那么一点都那么难受，那个东西插进去我觉得起码有3-4厘米，还有整个就是爆哭。准备回家啦，医生说明天还得再来吸鼻子，应该是某种病毒，但现在的话还好，只有鼻涕这种情况，希望就不要再有其他的问题出现了。瑞瑞，好，妈妈抱，妈妈抱。然后你的衣服都要换一下，因为我们瑞瑞不小心吐了点东西，对不对？是瑞好棒哟，来把手手妈妈擦一下。这个很清新哎，这两天感觉心情又有点低落，然后今天咳嗽加流鼻涕又有点严重，你很难知道说他到底是身体哪里不舒服，还是因为家里多了一个 baby。 其实我觉得生二胎真的最累的不是说你两个孩子有多忙，我觉得最累的是你怎么照顾好大娃的这个情绪。就我觉得这个时间就有点 tricky， 就是他刚会表达自己，但是你又没办法跟他 reason，对，又没让跟他说道理，说哎，弟弟需要照顾。再帮妈妈点个凤爪，哎，真棒！一起点菜，一起点菜。点菜啦！这个也要点吗？多点一点吧。肠粉帮妈妈点一个虾虾肠粉吧。带子饺还有绿茶流沙包。哦。小瑞的最爱，这个好好吃，这个带子饺真材实料，好鲜哦。绿茶流沙包，哇，这是里面的流沙，我觉得面包和流沙都感觉很好吃。虾和肉里面，今天点了很多上次没有吃过的虾肉油条，外面是这种红色的卷。你的小朋友今天怎么这么黏？小瑞就吃了一口比蚂蚁都要小，都不知道什么时候能看到里面的油渣。弟弟又睡着了，这个小睡神。哎呦，怎么样？刚刚在爆哭，这个怎么样？大的很兴奋，要看当趟。两个 queen 的床，反正就住一夜。这是温哥华当趟，对不对？你看一会儿吧。这是 downtown park。这是温哥华当趟，你看我们是在最高的一层。看着不错哎。本来想说弟弟可以睡厕所的，但是这个厕所稍微有点小，待会看一看可不可以睡。小瑞的话6点钟已经 nap 过了，所以他可能今天晚上也会比较晚睡。前两天是不太需要喂的，今天夜里的话我不知道说要不要喂一次。弟弟已经吸过鼻涕了，瑞瑞。好，下次弟弟让你滴一下好不好？你想这样子睡或者睡 crib 都行。睡 crib。 哎呦喂，还好这个是一个 one day trip， 比如说去那种什么5天的，这简直是要命。刷个牙，我们就睡觉，好不好？你记得吗？我们回上海，你都是睡这个的，记得吗？你看他在哄睡弟弟。谢谢瑞瑞，你也在哄睡弟弟吗？你要去小帐篷里面吗？好啦，瑞瑞 ，good night， 晚安。太考验我的腰力了。对，那妈妈把你暂停，你自己躺下来。哎呦，晚安，晚安。瑞瑞起来了吗？我们要把这个杯子放这里，把这个。爸爸，你要帮妈妈做一杯吗？昨天晚上弟弟在这个睡的，小瑞在这个里面睡的。大早上的温哥华，这也太冷了。天气预报说是要下雨，但是感觉好像不会耶。
downtown 还是比较繁华的。准备来买点咖啡。我 pack 了干发帽，我的电脑，饼夫也 pack 了他的电脑，但是我觉得昨天有的睡就已经很好了，不要再想那些有的没的了。我们还是太乐观了。弟弟其实到了一个新的地方，他没有那么好睡，我们还是 pack 了他，和在家里一样睡得特别好。对，但其实这只是他第一次出来。他叫多，但是也不是说睡得那种特别安稳的叫多，就你还是得帮忙接个觉什么的。我居然正好碰上了迪士尼的游轮呢，正好在这边停靠。我们明年底也计划了游轮，现在还有四五百天吧，但非常非常的期待。这个是哦，他在刷漆。这个是 Stanley Park， 好绿哦。他指着这个球说他要这个球，那闻一下好不好？是油炸的甜甜圈。然后那边有一个，应该是。给这些船加油的吧。这片乌云它已经在滴滴滴了，妈妈推你回去好吗？你还要在这里看吗？来吃这家店了。对，还没到，我们看一下有什么。这家店我不太能看出来是什么菜系，就有点类似于那种南方菜系。粽子，我看到了粽子烧牛腩。我感觉这一趟出来弟弟就太小了，吃完睡节奏有点被打乱，然后他就不断的会有点 overtired， 比较 fussy 一点。饼夫刚刚带小孩去了趟科技馆，他整个人心情好多了。是不是、啊？嗯，小人家像。这个是芒果草莓，试一下吧。不要，里面是芒果。好喝吗？再试一下吧。回家前去了趟大统华，这边是在那边买的东西，一二三四，四盒糯米鸡，小瑞超爱。这边是一些熟食，鸡、猪耳朵、凉菜、花生米，然后这个是什么？大墨鱼咸蛋黄肉粽。啊，那边超市好多粽子，看上去都好好吃。这儿个汤底也是这边实体超市没得卖的。行行，赶紧休息吧。当天来回都没有喝完。给他拍个嗝，然后差不多就能放睡了。弟弟晚安哦。有没有这一刻吃饭的感觉好幸福？真的不出去玩，不知道家里这么舒服。这是草莓咖啡。草莓咖啡，干杯。去吧。这我已经非常怀念他的小床了。瑞说：“爸爸妈妈快走吧，晚安喽，晚安，拜拜。”早上一醒来，怎么这边被弄成这样子了？地上也都是。最近早上已经全权交给饼夫了，他就是会自己去弄小瑞起床，然后一起吃早饭，然后再把他送去学校。刚刚在收拾的时候，小朋友就一直在抬，已经抬很久嘞。Anyway， 现在周周的早上我都是见不到小瑞的。超喜欢这个，又抬起来了。Cherry 已经去睡觉了，我现在准备来做一些麦芬。
小孩还是得给他们分开一些，这边就压到一块儿去了。这个还是可以的，长得挺圆的。你又笑了，小瑞那会儿我是卡教科书给他，但是弟弟的话就完全按照他自己的节奏来。我发现他们真的是蛮神奇的，就他最近自己给自己发展出了一个黄昏教的概念。这个坏掉了没关系哦，妈妈会来弄的好不好？天哪，这个怎么正好画在地毯这儿了？还好没有弄到你哦，这还是有碎玻璃渣哦，你要小心一点。把这里给弄一下，就包包，因为这里还有一些小碎渣渣。哦哦哦，擦脸擦脸擦脸！比夫帮我去拿东西了，所以今天晚上就是我一个人搞瑞瑞。还好弟弟睡得早，弟弟基本上7点钟就会睡觉，然后小瑞现在是8点半睡觉。哎呦，痛痛哦 ！No！ 嘿嘿嘿。Good job， 真棒！你太 sweet 了，瑞瑞。哇，真的好高！弟弟累了。现在准备去 farmers market 了，终于到了。刚路上有点堵车。这个 farmers market 我们去年也来过，今年的话终于天气现在稳定了，又能来了。卖水果蔬菜的地方，最近就是非常多的樱桃。小瑞好像比较喜欢吃这种红的。买一捆吧。哇，超大盒，这个好漂亮。我试一下这咖啡。就是咖啡的味儿，这个咖啡兑好长哦。买完这一圈，你才买了这一杯咖啡。再买一个这个。哇，我这 taco 看着不错哎。嗯。这真的看着很棒耶！今天有人在这边办生日 party， 瓜做的花盆。现在单独带小瑞来这个公园挖沙子，现在独自陪伴小瑞的时间其实挺少的，周末的话就尽量找一个时间我自己可以单独带小瑞出来玩。弟弟现在也在睡觉嘛，你只要在家里开着它就行了。风超级大。今天晚上吃什么？吃意面，吃面面，把它刷。好了，回床上睡觉喽。哈哈，睡。碰头。晚安。拜拜。好不困难的。哦，他放下去之后，第一个大觉能睡比较久，可能睡8到10个小时吧。之后喂奶的频率就会非常非常的频繁，大概可能2个小时左右喂一次。哎呦喂，哥哥的 art， 小瑞最近的 art， 这个还挺好看的，海浪上面的小帆船，很多东西我觉得都没有存下来的必要了，因为真的实在是太丑了。你翻过来就不叫啦。突然发现后附子上了零添加糖的这款酸奶，买来给小瑞试一下。吃的就是刚出的新品鸡蛋仔，给小瑞丢 lunch box 里面挺方便的。新出的薯片感觉非常的健康， everything bagel cheddar cheese 应该也是新的。第一口不是好吃的，但是那种在嘴里面越嚼越香。
Trevor 已经去睡觉了，我正好做一个安娜的30分钟下半身的 workout。小瑞吃不惯粉丝，就下了点丸子进去，加点盐调味。粉丝，你认识粉丝呀？有一个虎爸爸。哦，鸡翅。刚刚差不多吃完晚饭的时候，我上去把弟弟给喂了，现在去放睡了。然后下来的时候，禀父已经在后院干活了，然后小瑞在玩水桌，禀父把桌子也收好了，洗碗机已经开始。Hi Ryan。谢谢。这样子吗？好。妈妈呢？你扫完了吗？妈妈不要搅。不要搅啦。好，那妈妈要干嘛？这几朵是我前两天摘的，已经稍微有点枯萎了，再把这一朵给放进来。